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这个视频。今天我们将谈论 MACD 背离以及为什么它们没有效，但有时又有效。首先，让我们谈谈为什么 MACD 背离不一定有效。很多人用它们作为做多或做空的入场信号。例如，这里我们有一个稍微高一点的高点，然后我们看 MACD。MACD 有一个较低的高点，这就是 MACD 背离。它是否有效呢？让我们看看，看起来不错，不是吗？顺便说一下，你有两个非常红的柱线，所以你可以看看这个 K 线图。我们有大长 K 线，非常熊市的 K 线，而且随着 K 线向下行，成交量也在增加，所以在很多不同方面看起来都不错。当然，市场继续前行，似乎有点下降，等等，不，又回升了，所以没有奏效，之后出现了更高的高点。那么，让我们来谈谈原因。我们在这里回放一点。首先，MACD 传统上由两条线组成，但你也可以添加第三个元素 MACD 线。我在这里用蓝色表示。MACD 线只是两个指数移动平均线之间的差值，我在这里有它们。这是传统的数字12和26，所以这两条移动平均线之间的差值就是 MACD 线。我在这里绘制了 MACD， 黄线是12周期的 EMA， 红线是26周期的 EMA。当它们交叉时，比如就在那里，那么 MACD 线蓝线将穿过，零线就在那里。所以第一件事是零线意味着这两条移动平均线之间没有差异。只要这两条移动平均线之间有空间，在这种情况下12 EMA 在26 EMA 之上，那么蓝线是 MACD 线将在0之上。这里的呈现成为信号线，这只是 MACD 线的9周期移动平均线，也就是蓝线的9周期移动平均线。因为现在你知道了指标是如何工作的，所有这些都是在测量加速度或减速度。MACD 代表移动平均收敛背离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术语，因为它确实是在测量这两条移动平均线之间的空间。当12周期移动平均线远离26周期移动平均线时，你会看到你的 MACD 线会上升。现在有很大的空间，变得越来越大，然后并没有变得那么大。发生的情况是它们并没有交叉，但现在它们实际上正在稍微汇聚，所以它们之间的空间并不大。让我们把这放大一点，也许我们可以更容易地展示出来。换句话说，这里的差异你可以看到，甚至在12周期移动平均线上，它在向上加速，然后向内减速，然后再次向上加速。这就是为什么 MACD 线在这里变得平缓的原因，因为两条线之间的距离开始缩小一点，然后它们再次拉开， MACD 线开始回升。所以它是在测量加速度，基于那两条移动平均线。现在当我们回到这里看到的背离，我们看到一个较低的高点，这一切意味着的是，现在这两条移动平均线之间的空间比之前要小，仅此而已。所以你必须问自己，这对市场走势有多重要？这是否意味着市场会反转，仅仅因为两条移动平均线开始靠近一点？市场经历周期，它们上下波动，上下震荡。如果市场处于持续加速运动中，它只能维持一段时间。一个趋势不断加速而不休息是不可持续的，这些通常会变成耗尽走势。事实上，一个更可持续、能持续更久的趋势，具有这些自然的加速减速震荡。这实际上是一个更健康或更可持续的趋势，一个能持续更久的趋势，因为人们在一个较长时间内陆续进入。如果你一下子所有人都进来了，理论上就没有人再进来，趋势也就会更快结束。这是一个大致的概念。好的，现在我们再看另一个例子。如果我们快速看一下这个，你会发现我们有一个较高的高点，而 MACD 有一个较低的高点。这里的大问题是，我们如何判断之前的那个不会奏效，而这个会呢？有些人称这个为三重背离，他们会交易三重背离，不需要把它搞得太复杂。让我告诉你如何判断哪一个会奏效，哪一个不会。这是第一个背离的地方。如果你注意到，我做的是我把相同市场的周线图带到了右边，这将是我们的关键。我们将同时关注长期图表上的 MACD。我们在左边有日线图，在右边有周线图。这是我们的第一次背离。如果你注意到 MACD 有点下来，因为在周线图上有一点回调，但这也是正常的震荡，那个没有奏效。但是 MACD 仍然在上升，并且仍然在其信号线之上，所以市场继续上涨。我们得到了第二次背离。顺便说一句，
我也不会在那里交易，因为确认不够。但随着我们前进，我们确实得到了一个机会，这里就是这样。如果你注意到，我们在周线图上得到了 MACD 线穿过信号线下方。此外，我们在日线图上得到了一个不错的 K 线形态，但我们之前也有过这样的信号。此外，我们现在都在2条移动平均线下方，我们在日线图上突破了26 EMA。我们在上次也有这样的机会，关键是这里有一些好东西在发生。上次也有，但更重要的是我们有多时间框架确认这次交易，并且 MACD 线与周线图上的信号线交叉，这就是我在寻找的。很多人会看长期时间框架的趋势来确认他们的交易，我认为这太晚了。等待长期时间框架的趋势确认来执行你的交易太晚了，因为趋势是一个滞后指标，一个非常滞后的指标。所以我们的日线图和周线图之间的差异是5倍，一周5天，所以5:1的比例意味着日线图比周线图快5倍，或者说周线图比日线图慢5倍，然后你在上面应用一个滞后指标，那么你的信号总是会超级迟钝。所以我喜欢用 MACD 作为一个选项。你可以使用其他所谓的动量指标， MACD 被认为是一个动量指标，在你的长期时间框架上确认你在短期时间框架上的交易。试试看，我认为你会发现这是一种更精确的方法来确认你的交易。下期视频我会分享其他更好的背离技术指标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或你从中获得了价值，麻烦你通过点击下面的分享按钮来传递它，并与其他人分享。或者请点击下面的大拇指图标并留下评论，这真的鼓励我为你创造更多免费教程。